由比特币协会主办的 Bitcoin SV 线上研讨会。在今年8月，我们与 N-Chain 合作举办了8期技术研讨会。那么接下来我们将在技术和商业2个方向举办更多的线上活动，为 BSV 中国社区的建设者们提供更多交流和学习的机会。今天是我们首期商业研讨会，非常荣幸邀请到了 Note SV 产品的创始人李龙。李龙是位旅居日本多年的连续创业者，同时也是位资深的全站工程师，目前是日本区块链专业公司 Chainbow 的创始人。他在软件行业从业20余年，涉足区块链、互联网软件、嵌入式软件和物联网、营销广告等各个领域。Chainbow 在今年年初发布了首款基于 BSV 区块链的数据服务产品 Note SV 以及 Note 协议，经过近几个月的快速开发和迭代，产品性能逐渐完美。Chainbow 公司即将转型为区块链技术解决方案供应商，为日本的企业提供基于 BSV 区块链的服务。今天呢，我们研讨会将会分为2个阶段。首先呢，是请李龙进行大约半个小时到40分钟的个人演讲，他将介绍 Note SV 产品以及自己公司的未来规划，同时呢，也将深度分享自己对于 Bitcoin SV 商业生态的见解。之后我们会进行问答环节，所以也欢迎观众们在演讲的过程中，在留言区和问答区写下自己对嘉宾想要提出的问题。接下来我就把画面交给李龙，请大家认真聆听他精彩的演讲吧。我头一次用这个 Zoom， 然后大家一起交流，大家能听清楚是吧？那个我有弹幕没有弹幕，然后那个我们就是准备开始进入，我稍微有点紧张啊。现在大家好，我叫不紧张 ，OK， 放松一下。然后我们现在开始进入正式的那个演讲吧。大家好，那个我今天的那个讲的一个题目呢，就是一个比特币 SV 的一个新商业模式啊，然后希望能跟大家一起交流，然后那个能达到看看能达到什么样的一个效果啊。然后我知道有一些朋友们过来呢，可能就是说看到我们那个Lisa 也好，然后我发的一些朋友圈也好，这样会揭示一些财富密码啊。我今天确实要揭示一个财富密码给大家，然后让大家我怎么说呢？师傅领进门，修行在个人啊。是否能发财呢？然后可能就要看大家的。然后这么一个事情，然后那个我们这个有问答环节和这个聊天功能都有，在这个 Zoom 上都有。啊，如果大家觉着这个想听这个发财密码的、财富密码的，大家可以这个扣个8啊，敲个8，然后在那个聊天地方敲就行了。然后有问题的话，然后在那个问答那个地方，然后提出来以后呢，这个 Lisa 这边会做一些整理，然后我们在这个讲完之后，我们一起做一个交流，然后我能答的东西啊，咱们就一起交流一下啊。现在我们就正式开始了。大家应该都能听清楚吧？如果听不清楚的话，在那个聊天那边跟 Lisa 反映一下，然后我这边能知道。我这个题目呢，就是一个比特币 SV 的一个新商业模式这么一个事情，这么一个题目。这个题目呢，就是说，是什么？是我这个开发这个 Note SV 这个产品这个整个的一个过程啊，从构思啊，一直到现在最后做出来产品这么整个一个过程的一个经历啊，然后跟大家分享一下，然后还有下一步我在考虑的事情啊，然后也跟大家一起做一个分享。首先那个做一个个人介绍吧，然后我叫李龙，然后在这个来日本也好多年了，其实主要身份就是一个程序员，主要是做程序的，做了很久，其实也不只是软件啊，软硬件我们都做，我做这个硬件也很长时间，不是我做硬件，就是我们团队有硬件工程师，然后我们一起做，主要是做这个我们前叫嵌入式，现在都叫 IoT 了啊，这种产品做了大概有10年。然后我们对这个红外线
可视光这种通讯的协议，通讯的这个协议的软件的制作硬件制作都有很长时间的一个经历。我这样写软件行业从业超过20年。虽然我只有25岁啊，但是软件超过了20年。然后我们这个钱包这个公司呢是18年成立的，18年，我们现在今天来听的也有我们一些团队的成员在啊。我们主要是做这个，从创建的时候，我们主要想做的就是一个区块链落地啊，这么一个方向，主要是一个区块链落地的一个方向。大家可以看到，我们这样写了一个叫 O2O 的一个商业平台。实际上，我们当时在19年的时候，去年的时候啊，全力在做的这个产品，就是一个类似美团、类似这个怎么说呢，饿了么这样的一个O2O 的一个平台啊。这里面呢，其实我们主要想做，为什么要做呢？其实要一个区块链落地的一个想法，里面有一个想要因为日本经常使用这个积分，国内也是积分也有，但是可能没有日本流行。日本这个积分特别流行，连一般的店边的小店都有。我们当时的想法呢，就是想要做这个积分的这个区块链化，就是 token 啊，国内可能叫通证啊，这种说法也都有。我当时呢做这个基础，就是软件在做这个，我们当时就那个软件叫日语叫赛鲁克鲁啊，然后汉语叫再来这么一个平台，然后那个主要做了好多基础的一些功能出来，然后呢下一步要做的就是区块链化，然后做这个 token。其实我们当时在做这个东西之前呢，我们是用的以太坊啊，用以太坊，比如说12720这样的一个 token。直到怎么说呢？今年其实我才正式开始做这个 BSV。我是怎么说呢？非常晚啊。其实在这个技术群里面交流的时候，大家可以看到啊，我这个做的这个怎么说呢？之前会做这个 BSV， 用 BSV 来做这个 token 之前，我就会对这个 BSV 技术啊，还有这个各个观点提出各种各样的问题啊。然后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如果看去年的记录的话，能看到啊。就是说一个技术指的要经得起质疑，对吧？我就是在做这个事情之前做了很多的质疑，然后大家也可能会看到啊，我们因为都是程序员嘛，说话可能都比较直，然后大家就会看到大家好像在吵架，实际上并不是。实际上我们就是说做一个技术的分享的时候，技术的交流啊，然后有一些这个不同的观点特别是怎么说呢？对我个人的经历来说呢，我这个我是学计算机的啊，计算机科学的，然后那个怎么说呢？对这个 CSW 这个各种说法呢，我都就是说有同感啊，有同感的地方特别多。所以呢，我说我能听懂他在说什么，这个事情本身就挺令人质疑的，就是凭什么你能听懂啊，对吧？其实也不是凭什么，就是说其实每个学计算机、学软件的人可能都应该能听懂，特别是你那个有一些基础的知识，要是学得明白的话，就应该能听懂现在到底说的是什么。我当然也会对这些问题和大家群里朋友们一起交流，然后直到我在这个怎么说呢？我下面会讲我这个思考的过程直到我决定了用这个 BSV 我才就是说，因为这是一个公司的行为嘛，是一个公司行为的时候，你这样要考虑好多事情不可能就是说凭自己的兴趣爱好，然后就直接贸然的去用这个技术，然后来做，这指定是不理性的。所以呢，我就会做好事前的分析，然后和大家事前的一些交流。我现在
从这个做决定做，然后呢只能要做好。那我们就讲一下我这个整个的一个思考和实践的一个过程。首先呢，我们就定义啊，就是说我们这个 NoteSV 或者是说相关的一个 BSV 产品，它必须是一个商业的一个产品，就是说它必须是什么呢？什么是商业呢？就是我下面要讲的，就是什么是商业。商业呢，就是一个赚钱。其实这个非常简单，就是说的太直白了，大家可能就是赚钱啊。对，任何一个公司来说，如果你这公司不赚钱的话，其实那你就不是公司了吧？那你就是一个什么volunteer 啊，就是一个志愿者的一个项目的话，你可以不赚钱。但是如果作为一个商业的公司的话，那它必然是要赚钱。那 BSV 呢就是钱。后来我发现的很清楚啊，因为就是说 CW 还有这个我们这个整个BSV 社区的沟通下来，我其实最认可的一个事情就是这个世界货币啊，就是说，因为我在很早之前了解到这个比特币的时候，我就的想法也就是一个货币啊，货币，而不是什么黄金或是其他的一个什么东西啊，都不是。比特币嘛，它就是钱，对吧？但是说这个钱，特别是 BTC 时代啊，显然没法把它当钱。它这个存在一个问题，就是 BTC 这个地方存在一个问题，就是说它的手续费特别贵啊，它这个事情就很难导致让它成为钱。在经济学里面啊，这属于一个叫什么呀？交易成本啊，就是或者是叫摩擦成本啊，就是一个摩擦费用啊，这个各种各样的叫法，其实正确的应该叫交易成本嘛。如果你交易成本很高的话，你这个是没办法成为钱的。直到这个 BSV，特别是今年啊2月份2月4号这个上市交易后，成为一个高级的钱。它什么样的高级的钱？它是一个自带云服务的一个高级的钱，它是一个全球化的一个钱。这个事情就我就是今天我想揭示的一个重要的一个财富密码，就是我想跟大家分享的，就是说，有这么一种钱，今年2月4号之后诞生了啊。然后呢，它是一个非常高级的、非常厉害的这么一个事情。我们都知道这个怎么说？国内中国有一个叫 DCEP 啊，还有那个Facebook 什么也想做这种全球性的钱，但实际上这个全球化的这个钱已经有了，就是 BSV，而且只有 BSV，没有其他的。这个事情呢，我们从下面我继续讲的内容里可以体验到啊，这个事情。首先呢，什么是钱？我们要做一个基本的一个定义啊。钱一般的话，有各种各样的说法啊。但是在我这边看呢，首先钱得是稳定的，它不能总变，对吧？你比如说一个人民币，就是中国政府发的，日本央行发的，它不可能总变啊。它这个央行，比如说今天定个规矩，明天定个规矩，这个是真的是不可以的。如果是不稳定的话，那怎么叫钱呢？对吧？所以钱一定是稳定。它对这个其他的货币啊，其他的钱，它有一个汇率啊，它这个汇率可能是有波动的，各种各样的波动，这个是很正常的。但是它这个稳定是在于什么呢？它这个信用基础，还有它这个发行机制，它是不会变的。如果是这个东西要变的话，那个东西就不能叫做钱了，对吧？这个是可以理解的一个事情，这是一个非常关键的点。我看清楚了啊，BSV 就是一个国际的一个世界上的一个货币啊。如果看清这一点，我们就来看看它怎么能够被我们使用啊，被我们来赚到。如果是它是钱的话，我们就想办法赚它就可以了，对吧？就没有必要再考虑这个怎么说呢？我们在做软件硬件也好，都无所谓，做哪个都可以。我们可以赚美元、赚人民币、赚日元都可以。同时呢，我们还可以赚 BSV，岂不是更好，对吧？所以既然它是钱，我们就去想办法去赚就好了，对吧？我们看到这个 BSV 以后呢，我们这个就开始做了一个怎么说呢？一个构思啊，一个思考
怎么不赚到这部分钱？这就是有时候我们看到的，有时候在群里看到有人说啊，现在不是你囤比特币的时候了，而是要赚比特币的时候。我挺认同这个观点的，这我很认同。所以呢，我们这个就想到怎么去赚这部分钱。这个构思呢，这个是去年的19年的10月1号，11月1号早上我在跑步的时候，我在想这部分怎么能做啊，能赚到这部分钱。我对当时一个想法就是说，然后因为后来我们公司内，然后有一些那个事务嘛，还忙一些事务，直到这个1月份的时候，其实12月份开始写了第一行代码了，但是说真正开始写也是1月份的时候。碰巧的时候呢，1月份的时候我们开了一个meet up，在日本，就是讲了一下 BSV 这么一个事情啊。最巧的是呢，就今天可能也有好多这个我的一些朋友，还有以前在日本的一些这个群里的一些伙伴们进来听啊。为什么呢？大家非常兴奋呢？就是我一讲啊，就是说我一开会，我至少开了4次会讲这个 BSV，每次呢都是碰巧啊，就那几天，这个 BSV 这个价格都在涨啊，针对这个 UIDT 也好，针对 BTC 也好，都有那个涨幅，特别是1月份有一个非常明显一个特别大的涨幅啊。这个我其实不理解啊，为什么？我也不是装啊，我也没有什么钱来买这个 BSV 本身去囤它，也没有这个想法。但是这个可能大家也看到一个，大家会想啊，这个李龙一开会是不是就有一个财富密码，一个财富一个暴富的机会啊？其实我也不知道啊，这个我的认识的朋友里面可能有钱的，但这指定不是我拉盘啊，这个大家不要误解啊。我今天讲的这个财富密码也不是怎么拉盘啊，怎么去做这个事情。但是大家一会儿有问题的话，可以咱们一起交流啊，这个事情。今天主要讲的是大家怎么去赚这个 BSV 这个事情。大家都知道啊，这个现在能赚比特币的可能只有矿工，其实这不一定啊，矿工可能还赔钱。但是我们做软件的可以实打实的赚到这个 BSV，是怎么赚的呢？我们这个就从我10月1号，去年10月1号这个思考啊，到现在一个正好1年了啊，这么一个的过程。我当时这个思考的过程呢，就是说，首先，既然它是个钱，而且它是一个有云服务的啊，带技术的一个钱，那我们就考虑一下它的技术，它都有哪些技术？我先把这个技术搞明白了啊，它这些技术都有哪些？其实很早之前也对这个 BSV 不是 BSV 比特币啊，整个这个技术原理啊都有粗浅的认识，但是没有特别精啊，没有特别细节，因为我要做这款软件的时候，它有好多细节需要考虑。所以这个有这个 UTXO 怎么用，然后这个有区块链怎么云服务啊，还有这个加密安全这些地方都有一个具体的想法，但是说并不是很精啊。我在这个群里面也跟大家做了一下交流，然后也有些错误的观点，当时是错误的观点，后来大家的帮助下啊，纠正了。但这个技术门槛并不是最关键的，后面才是关键的，就是说你要做这个产品，你这个用户是谁啊？然后他们有什么需求？你这个要做的东西呢，怎么为他们服务？然后为什么要用 BSV？这个 BSV 的基础能为他们做得更好，能不能为他们做得更好？这个是一个需要思考的。但是最关键的先决条件啊，技术和用户需求在之前就是一个如何赚钱这么一个问题，怎么收费啊？怎么能赚到 BSV？这是一个先让我们需要先考虑的啊。下面就是我的思考的过程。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现在怎么说呢？收费模式，收费软件有这么3种模式，一种呢就是健身俱乐部的这种模式，这是什么呀？它收一个月费年费，对吧？你入会了以后，你不管来不来，我都收这个钱了啊。比如说1个月多少钱，1年多少钱，
这个费用。我这个公司小伙伴那个也来听啊，我刚才看到他了，然后呢，他好像是订了一个健身俱乐部，可能被收了好几年钱，也没去过。我以前注意到他朋友圈有这么一个事情啊，这就是健身俱乐部。还有一个呢，就是冰箱彩电这种收费模式，一次性的，特别老式的。现在有一些语音冰箱、云彩电啊，这就可能稍微有点变化，但实际上这个就是一个家用电器嘛，你买了就一次性的，就是这个东西就归你了，啊，它不可能从后续上再收钱。它现在有一些服务可能想从后续上收钱，其实也是有点难度的，就是冰箱彩电这种，而且我们这个很多一个产品都是这种模式，就是一次性买断的。比如说你买一个书啊、本啊、买个电脑啊，都是这种模式，就是一次性买断。再一种呢，就是这种点外卖的这种模式。点外卖模式就是你吃这顿饭啊，你就付这份钱，你不吃就不用付钱，对吧？不可能说你怎么说呢？外卖和冰箱不一样啊，冰箱你买了一下能用个10年啊，你外卖你一天得吃3顿，你今天这吃饺子，明天吃包子，它这个每个价钱都不一样，对吧？所以它这个一次的一次性的消费，这是有收费的3种模式。那只能有朋友说了，你这个做软件，你收费我们都不用交钱，我们用免费的呀，对吧？对，这个是免费的，是一个杀手啊，免费是最大的，它可以杀掉所有收费的，因为我做的东西免费不要钱，那显然用的人最多的。但是呢，大家有没有想到啊？是免费的话，这个公司是怎么赚钱的？他必然要赚钱啊，他不赚钱，他为什么要做一个免费的软件呢？就是这个一个重要的观点，就是如果你在用一个使用一个免费的服务，比如说你用一个 Facebook， 你用一个微信，那我们先用微信的话，那么你就要想啊，你就不一定是微信的客户了，你呢可能是微信的一个产品。为什么这么说呢？他要赚钱啊，他怎么赚钱啊？他会把你的信息做一个销售，当然不一定是你个人的啊，就是说力度特别细的一个信息，但是呢，他会对你的爱好啊做一个收集，然后给你放广告。这种模式呢，就是电视台啊，还有这个互联网啊这种最常见的一个收费模式，这是最厉害的。而且呢，这是主流，就是说互联网这个主流产品的一个模式。但是我们要是做产品本身，实际上是一个怎么说呢？是一个把你做的软件作为一个产品的话，而不是说把你的用户作为产品的话，那这个软件必然是收费的。我因为当时考虑用到 DSV 上面这些技术啊，特别是这种安全啊、加密啊这些技术，其实当时就想到了一个很好的方向啊，就是我现在每天要用到的这个软件，包括我现在也在用的就是一个 OnePassword 啊，然后这个 Evernote 现在我用的很少，就是 OnePassword 一天能用一次和几天用一次的有。这种方向呢，就是说它是怎么赚钱的，我们可以看一下，就是这个方向的。当然不只是这个方向，这只是我现在 NoteSV 一个竞品的一个事情。我们当时也做了一些思考啊，就是说我从我每天用的软件里面看一看，都用哪些软件可以值得去用。这是现在怎么说呢？当时一个很好的想法，就是一个 Password 的这种密码管理软件，这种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方向。当时就考察了一下，他们是怎么收费的。那 Password 和 Evernote 呢，都是通过这种健身俱乐部的这种模式，它就是包年包月的这种，包月的还比较少，都是包年，上来就包年。
OnePassword 的最基础版大概几十美金，几十美金。Evernote 可能也是100美金以内吧，就是个人版嘛，基本上个人版。这种呢，就是一个现在传统软件里就是比较常见的这种受这个怎么说？日语我知道，汉语叫什么？就是包月制的嘛，包年制的这种收费模式。你要是不解约的话，比如说到你年末的时候你不解约的话，它就会自动续约1年的，它会自动从你信用卡上扣钱。然后呢，它有个特别不好的地方，这个 OnePassword 呢，你要是第2年不续费的话，你之前的信息看不了了，用不了，你必须付费才能打开。这是什么呀？这是被绑架了。这是一种绑架模式啊，这种真实存在啊，就是这样的。再一种呢，就是传统的软件收费模式啊，就是一个购买 license 啊，这么一个。我们知道这个以前微软的 Office 啊，还有这个 Windows 都是收费的，比如说 Word 一版可能就几百块钱、上千块钱都有。现在他们改成这个 Office 360啊，365叫什么？现在改成叫订购模式了啊，就是也是包年包月的了。原来呢，基本上都是这种，就是一次性的买断啊，比如出一个1996版，1996版可以一直用，后面它又升级了，出一个2000版，那2000版你就要另外购买。这个是互联网稍微之前，互联网前期的一个，因为后来有了互联网以后呢，发现大家就包年订阅制，它就每年都能收到钱，更好啊，它软件就可以，不用考虑版本了，每年它就可以升级，然后也不用通过光盘销售了，直接从网络下载了就可以。所以它这个技术的进步呢，它也收费模式也有变化，对吧？现在我们进入了一个区块链时代，进入区块链时代呢，这个收费模式呢就又有一个变化。这是我们看到 BSV 给我们带来的一个收费模式的一个变化。咱们就是宋小宝有一个，大家可能看过他那个春晚有个场面啊，就是凭我没吃你给什么钱啊，对吧？有这么一个很有意思的一个一句话，就是我这个软件，你比如说你让我用 Office 啊，我没用你也管我要钱，我靠，这不合理吧？这个比如说我这个健身俱乐部，我一次没去，你管我每个月都收钱，也不合理啊，对吧？这种没吃给什么钱这个事情，就是 BSV 带来一个新的一个支付的模式的一个革命，就是一个按需付费，就是一种像叫外卖的这种收费模式。我吃你这顿饭，我就给你钱；不吃，我就没有必要付钱，对吧？这个可能就是区块链时代给我们带来的一个改变。我们刚才也讲到了，互联网时代使得呢从卖光盘变成了网络下载，这就是一个早期的我也参与过的这个共享软件的那么一个变化。这个变化呢，大概经历了10几年，从2000年、98年、99年开始，有了这个互联网下载软件。当时一个最有名的网站叫 download.com， 就是销售的一个变化，从卖 license 变成了一个从几年2000年再往后就变成了销售模式，从卖 license 变成了这种订阅模式啊。这是一个互联网带来的一个软件分发和软件的收费模式的一个变化。而这个 NoteSCA 不是 NoteSCA 啊，就是 BSV 带来的是什么呢？带来是新的这个模式，就是说可以按需付费了。这就是我今天想给大家揭示的一个财富密码，就是说这个世界进入到区块链时代了，以这个特别是这个比特币 SV 带来的新的支付的一个革命，这个是大家一定要重视，然后呢，要那个可能未来的今年甚至10几年，甚至更长远，都是一个怎么说呢？一个技术的，不只是一个技术的革命啊，是一个经济的革命，就是说从
原始到现在到未来这个事情。但是在我们这个 BSV 交流群里啊，特别技术群啊，有些粉丝们在交流的时候总是提到一个什么呢？就是说未知数啊，大家经常提到就是未知数啊，BSV 带来了这个未知数，然后其实大家很难理解啥是未知数。其实不是正确说法，不应该叫未支付啊，其实就是一个按需付费。你需要多少你就付多少钱，即使这个钱再少，你也能付。而中间的这个怎么说呢？交易手续费啊非常非常低，可以忽略不计。就是你花1分钱，0.1分钱的服务，你可以只付0.1分钱，而不用付这个1块钱的手续费啊。你要用 BTC 啊，或者其他的这种数字货币，你都会有这个问题。你就会发现不是这个交易成本太高了啊，不可能实现这个按需付费，按需付费做不了。但是这个 BSV 啊，BSV 带来的就是这个按需付费。而且呢，按需付费有一个最重要的好处呢，就是我们为什么能说比互联网模式又进步了呢？它就不存在这个订购模式，就这个怎么说呢？健身俱乐部这个订购模式绑架用户的情况。你不付费，你就不消费嘛，对吧？你不消费，你就不需要付费嘛，对吧？所以这个没有绑架用户情况，对用户来说是一个很大的利好。当然，这个过程可能需要大家有个认识的过程，最后大家会觉得确实是一个进步。其实就是怎么说呢？从 My License 到订购，其实也很多人要经过很长时间的一个思路的转换。其实我自己也是，我有时候会想，这个软件我为什么不一次性买断呢？我为什么要租你呢？对吧？我为什么要租你？我每年要给你付费呢？这个事情对我本人来说呢，也经历过一个就是说一个期间啊，一个习惯的问题。但是我现在其实我这个电脑里有好多软件都是订阅制的，现在已经习惯这个模式。反正有时候你会想购买一个这个license 的话，哎，太旧了吧？这个而且一切次要付这么多钱，我得考虑考虑，对吧？现在就是说订购模式可能现在比较流行了，但是这个比特币 SV 带来的一个新的模式，就是从今年2月4号之后就会，我觉着未来的10年或更远就会影响到全人类的一个革命，就是这种按需付费。再一个呢，就是比特币 SV 带来一个什么呢？它是一个无需许可的一个支付手段，这也是很关键的一个事情啊。我们知道这个，即使 Disciple 出现了，Disciple 是一个人民币的数字化，也并不一定就是说是无许可的。无许可什么意思呢？就不需要你同意啊，我就可以用它来做支付啊。比如说我们最近币圈在价格猛涨的一个利好条件是 PayPal 啊，可以买数字货币了啊，这么一件事情。我用 PayPal 也很久啊，我的账号也是非常老的一个账号。但实际上呢，PayPal 经常会封你的账号，它会有各种各样的。我现在有一个账号就被那个 PayPal 封了，然后那个它会让你提交各种各样的一个证明材料。这个东西实际上你在用钱的时候呢，你实际上是一个必须获得许可的、获得审查的这么一个事情。你不是说完全你就可以直接用来付的。大家用支付宝、微信也好，他们其实也完全可以不断的封你的账号。就是你赚钱啊，你有赚钱的自由，但是你不一定有花你钱的自由，对吧？但是比特币 SV 没问题，因为你只要掌握你的私钥也好啊，这钱就是你的，就是你不需要获得别人的认可，对别人同意，你才能花这个钱，你不需要这个事情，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既然它是一个全球化的企业，如果大家做软件或者特别最近比较流行的这个叫软件出海，或者说各种各样的出海模式，你就会看到啊，你可能赚的美金你还回不回国，你可能赚的欧元你也打不回国来啊，赚的日元也是，你在日本没有银行账号，你这个钱也拿不回去。
这出海模式的时候呢，会有各种各样的问题。但实际上，这个如果你赚的是这个 BSV 这种真正的钱的时候呢，你就没有这个顾虑的。这个钱，因为它是通过网络传输的，所以就会很自由的、无需许可的那种支付手段可以获取啊。然后呢，再一个呢，就是没有中间商的一个手续费啊。大家可能可以看这个 PayPal 这个收的手续费是多少，也可以去查一下这个支付宝和微信支付他们需要的手续费是多少。PayPal 的话大概是3%几，然后支付宝和这个那个微信支付的话，如果是在国内商家的话，大概是0.6%，但是如果你是在网络通过网络做一个销售的话，可能1%几，它会做一个中间商的一个手续费提成。但你想啊，你在微信支付和这个支付宝上跑的是人民币啊，你赚到的钱，你凭空要交给他们中间商一部分，你才能提现，你才能拿到你自己手里，对吧？这个事情就是说，凭什么？这个恰好我们现在已经有的，而且世界上现在是唯一的存在的一个新的一个钱货币，就是比特币 SV 啊，它呢是没有这个问题。所以呢，我们在做 Node SV 的时候看到了这个新的支付模式，然后我们也很兴奋啊。现在呢，我透露一下这些行业，我们在大家可能也看到了，周围有好多这个 Node 不是 Node 就是 BSV 的一个相关的一个产品啊，可能有好多个啊，大家可能看到了，但是很多产品啊，并没有说啊，他们是怎么赚钱的。我今天来揭示这个行业秘密啊，这个行业秘密大家也不吱声啊，而且你要问，可能会要么不吱声，要么含含糊糊的给你糊弄过去啊。我其实就可以明确的跟大家讲一下，其实怎么说呢？这些上链产品啊，通过这个 BSV 的上链产品呢，基本上是通过上链费啊。大家都知道啊，通过这个 BSV 要记录下来，就是要通过这个记录员来记录。什么是记录员呢？记录员就是大家常说的矿工。这个矿工呢，把你这个花费的这个交易记录记录下来，然后这个他们是一定要收取这个矿工费的。你看现在这个1000个撒豆器，现在这个1000个撒豆器可能非常非常便宜了啊，就是说因为在日本习惯用日元嘛，就是1000个撒豆器可能就是0.2日元，他们就可以记录下来。我们这个 Node SV 呢，实际上是通过没有从用户身上赚钱，实际上是怎么呢？是跟这个矿工费里面做了一个，就是说这个怎么说呢？就是从矿工那边啊抠了点钱出来。因为现在现在 BSV 这个上链手续费呢，基本上是在之前是每1K 字节是1000撒豆器，现在是比较常见的是就是说500撒豆器。然后呢，我们就可以去跟矿工啊，像那个我看了有这名在啊，就是说像他们这种矿工的话，他们可以给到我们250。这样的话呢，我就是说，如果是每个标准的话是500的话，矿工拿250，我们他的 SV 也拿250啊。这样的话呢，就是说可能1K 字节的这种一个信息的话，就是说我们收到了是0.11日元啊，这个证明他们那个矿工也收到了0.11日元，就是实际上是没有从那个用户身上赚钱，就是说从那个矿工那边去扣了点钱。这样的话呢，其实对我们这种产品和这种矿工其实是共赢的啊，就是说我们赚的多，他们也赚的多，是一样的。这是我们 Node SV 的赚钱的一个办法啊，当然现在还是很少的，不是很多。其他的一些产品呢，就是我看到的，可能这些产品的那个开发者或者说也会看到我这个今天在这个做这个演讲啊，你们也别不高兴啊，可能最后我们都应该把自己是怎么收费的一个标准啊，明明白白的告诉用户是最好的啊，不能含糊。其实有些产品呢，比如说点赞啊，它就收费了啊，
收1美分。1美分的话，其实比 Notaway 这边要多得多，多好几倍啊。然后那个还有的那个产品啊，我具体这些产品的名字我就不说了啊，大家可以用的时候可能会体会到啊。其实也没多少钱啊，这个其实是很便宜的。但是说这个不告诉用户其实是不对的。有的产品呢是按照美金标价的，要是以萨托西标价的话，其实现在这个 BSV 这个价格非常低嘛，它对美金的这个汇率非常低啊，所以它这个其实非常少的钱。然后那个如果是有一些产品呢，它就是以美金标价的，比如说我这个是你按美金算多少钱，然后我收10%，然后或者是说那个它这个都是从矿工费上往上算的，就是你这个矿工费花了2美金，我也要收你这个2美金啊。它是怎么算的？具体他们有标准啊，我具体就不仔细看他们的了，不讲别的了。还有一些产品呢，就是说它是完全是上链的，就是说它的内容不上链，这个就是我可以说一下，这就是 BSV 里面最好的一个媒体，就是汉语叫炮兵啊 ，Powerpin 这么一个网站啊，它是内容是不上链的，但是呢里面呢是自由打赏啊，大家用户之间可以互相打赏，这个也挺好的。我其实对一个免费产品来说呢，这个 Powerpin 可能是我觉得是特别好的一个产品啊。当然大家都有不同的观点啊，这是我个人的观点，就是我今天这一页揭示了一个行业的一个秘密出来。我们回头我们网站上也会明确的说一下我们是怎么收费的。其实我们呢在微实际上是不从用户那边赚钱的啊，实际上从矿工那边扣了一点出来。碰巧我们这个做这个 Notaway 的时候啊，因为我是在1月份的时候才开始写代码啊，我们是在3月份的时候做了第一版公布。为什么我在1月份的做这个写代码呢？因为一个是公司的原因啊，一个是公司的原因，正好我那边1月份的时候空下来了，可以做一些事情。再一个呢，就是说1月份的时候呢也出了一个问题啊，就是这个新冠来了。我们下面会详细讲这个新冠来了怎么办啊，出现了什么问题。再一个就是2月4号我们有一个创世的一个升级啊，因为之前做一个技术准备呢，其实都是为了升级之后来做啊。升级之前其实像 Note 的这种产品其实也做不了啊，只能在升级之后，在这个 BSV 在2月4号之后，我们才能做这个现在这个产品。所以我们公司小伙伴也在说啊，那我们19年搞那么痛苦做那个就是 O2O 的那个产品的时候，为什么不直接当时就做 Notaway 呢？其实当时做不了，因为 BSV 真正能用，真正的一个世界上的钱，是从今年开始的，今年2月份开始。但是呢，怎么说呢？碰巧啊，这个1月份的时候，这个新冠来了，我这边写了一下啊，就是说还不只是新冠啊，就是川普这美国这边也有世界的动荡啊。我下面特意标示上，中央政治局说了啊，世界正经历100年未有之大变局，不稳定性、不确定性增强。大家千万不要小瞧这句话啊，这句话呢说不只是一个国家的问题，甚至涉及到我们个人。为什么呢？说个人呢，就是最根本的就是一个安全问题出现了一个很大的问题。说话难听一点啊，就是说，其实出现这个病毒以后呢，我们每个人其实都是危险的，对吧？我们可以做一个切身的体会，每个人都是危险不安全，因为这个病毒你也看不见啊，你也不知道它在哪里，你也很危险啊，这是自己大家都能体会到啊。这时候呢，就是说我们这个 Notaway 产品正好是主打安全的嘛，哎，碰巧啊，就是可以做这个安全上呢，能帮助大家。安全这个地方呢，有几个重要的事情呢，就是说一个怎么说呢，登录安全啊，大家
我们做完产品后，很多人上来就问啊，你们这个有没有用户密码？你这个密码是不是容易那个怎么没有用户密码就不好记啊？你能不能用微信登录啊？还有什么谷歌、Facebook 登录啊？其实这个是一个登录安全的问题。如果这些你密码忘了呢？你这些微信把你账号封了呢，对吧？Facebook 把你账号封了呢？啊，都有啊。其实你封了以后，你的存在这个软件里面的信息不就没了吗？对吧？你访问不了了呀，对吧？再一个就是存储安全啊，我们是不是依赖一个特定的服务器啊？某些公司的一个云服务，我记得在1、2月份的时候有一个是几月份啊？几月份的时候，哎，大家能听清吗？现在？因为我这边我感觉好像是，等一下，我来确认一下。哎，Lisa 那边，我说话声音还能听见吧？然后你那个告诉我一下。然后那个我继续讲，就是说，再一个就是几月份的时候有一个怎么说？有一个公司的程序员把他们的服务器删掉了啊，这是一个存储安全。假设我们信息存在某公司的云服务上，他把你删掉了怎么办？对吧？这是一个很大的一个风险在这里。再一个呢，就是一个支付安全，是否存在一个支付绑架？就是我刚才也说的，比如说那个PayPay 我把你的账号封了啊，支付宝和微信不让你支付了，这个你怎么办？你那个里面存的信息就取不出来，对吧？再一个呢，就是一个管理安全。我们最近出了一个大事儿，某交易所的那个高层出现了一个意外啊，对吧？现在没有人身自由。这属于一个管理问题了，就是你整个公司可能都出现了问题，对吧？再一个就是说，我们这个国家之间有一个如果发生战争啦，或者是有一些互相封锁啊，美国和中国进行封锁，这时候呢，它就有个防火墙的问题了，你这个存的信息是不是能够安全的取出来，对吧？这是我们的一个重要的需求啊，所以呢，Notary 恰好能够解决这个问题。就是 BICV 呢是安全的，为什么它是个安全的呢？首先呢，它是一个经历了12年的一个产品，有任何问题。再一个呢，就是说最关键，我为什么要用 BSV 来做这个产品？就是一个它是 set in stone 的，就是它不会改的，它的集成不改，它不是一个试验品了，它已经是一个公用的、商用的、可以公用的一个区块链的产品。我们加快一点速度啊。呃，后面有一些技术性的问题呢，其实我就不用就准备就是不会太详细讲了啊。其实这个 Notary 主要是讲那个做了一些也解决了好多技术课题啊。最主要的就是增删改查这个读写这整个这个模式。在这个我在月份的开会的时候呢，正好那个旺仔跟我说了一下，MetaNet。其实我当时做我们这个 Note 的时候呢，没有参考 MetaNet。后来在他提示下，我也去看了一下啊，然后但是后来也没有怎么用，也并不是完全的同样的一个协议。但是我觉得 Note SV 呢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协议，就是说它可以做这个各种各样的整个 CRUD 的这个像数据库一样操作数据，就是没有任何问题的。后面这个叫区块链时代 UID 这个事情我就不讲了，这个其他有没有一个竞争的产品在做啊，也有朋友在做，但是呢，实际上是观念不太一样，所以我现在更强调的是这种安全，是用户的隐私的一个做保护啊，也有。整个这个做技术的期间呢，我也深刻的感觉到了，就是说，因为我们这个比特币啊已经12年了，但是说实际上我在用的时候，发现很多地方都没有很好的一个代码可以利用基础代码，我们都要自己去写啊，没有可以共享的。大家可以上 GitHub 上去看一下那个现有的代码，很多都是比较新的也得4年了，就是甚至有7、8年都有啊，就是这个代码特别旧啊，就是说你要是特别是今年二月之后，我们那个要做好多事情的时候，好多代码都要重新写，这个确实是一个对于程序员来说是一个挑战，是一个机会啊。这非常嗨的一件事情，你要写这些代码，确实很嗨。
这一页呢，就是说我 Notary 做了一些技术特色啊，我们可能快速的，大家感兴趣的话截一下屏吧，然后我就不详细讲了。这一页呢，是因为我有一天晚上我们那个群里有朋友说，那个帮助理都没有写这些事情啊，我在我的问下啊，然后才说出来这些事情啊，就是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些技术特色啊，这是可能大家关心的啊，Notary 安不安全啊，隐私性怎么样啊，它这个各种各样的我都做了回答，就是一句话。今天有一个额外的彩蛋啊，就是说这个，其实我刚才说了，我们再来嘛，因为我想用 BSV 做这个 token 嘛，我做完 Not 以后呢，我这几个月实际上在做这个就是 token 啊，BSV token。最近几天，我们这个也有很大的一个进步啊，有很大的一个进展。之前我做了第一版、第二版，现在我们这个版本来我其实想演示原来那些版，后来我发现就特别这周啊，新的一个开窍啊，正在做。等我做好了以后，找机会再给大家演示啊。我们做这个东西也很静悄悄的，也没有怎么去公开说啊。像有一些做BS 的 token 呢，去宣传的比较厉害。我们这个做好了再给大家看啊，今天就不演示了。最后我再讲几个可能大家想关注的啊，关心的，就是一个 BSV 的一个误区啊。BSV 呢，就是说被这个，特别是大家有些群里面啊，就会对这个 BSV 的误解啊、污名化，就是有一些人故意对这个 BSV 做了一些抹黑啊，其实是比较常见啊。第一个就是说这个 BSV 这些犯呢，他不脚踏实地，说话很玄幻啊，有的时候可能是玄幻，但是这个怎么说呢？至少我接触的这些真正在做开发啊、做产品的这些我们这些朋友们啊，真的在脚踏实地的说话一点也不玄幻，而且可能这个玄幻啊，就是对外人来说，就是有些不太懂技术的人来说呢，觉得是玄幻；对我们来说呢，稍微明白一点，特别是做这个软件，他是专业毕业的啊，就他能听懂，所以知道吗？绝对是对的啊，这个就没有什么玄幻，其实就是认知的差别啊。第二个呢，就是说一个是一个诈骗犯项目啊，说一个是假冒充啊什么的。其实在我们这个感觉是技术圈子里啊，就是 BSV 这个开发圈子里，大家都没有讨论这个 CIW 是不是中统，其实大家不关心啊。大家关心的是什么呢？这个 BSV 这个是不是钱啊？是不是能做改变未来的事情？大家更关心这个然后我们怎么做啊，去能够做这个发展？其实没有人关心这个，特别有一些社区甚至说，哎，你们说我这个那个的，你们是不是背后成天说我？其实没有人说啊，根本就没有人关心他们啊，对吧？根本就没有人关心是CIW 我们都没有怎么关心，别说在关心其他的什么那些号称什么币圈的，没人关心。再一个就是BSV 的项目都是这个 CA 投资的啊，至少我们没有被投资啊。然后周围我也不知道哪个项目被投资了，只有那个小辉的那个Sgraph 的啊，他们是被投资的，听说过啊。他们是做的什么呢？是一个怎么说呢？是一个基础设施啊。我们做的是一个商业设施，我们是为了赚钱去的啊，他们是为了做这个软件的基础，所以这是不同的一个领域。所以你说 CA 投资，然后商业领域，然后为了赚多少钱，这个不好理解，为什么？如果其实是这样的话呢，那他可以做的事情很多，没有必要投 Sgraph 的这种基础设施的项目，就跟你去投一个做数学的，没有必要，对吧？你要为了赚钱的话，对吧？这就转到最后一个话题了，就是说你是为谁开发这么个事情啊？我们这个软件是为了谁开发的？其实有很多种啊，我们这个做创业也做了好多年啊。其实比较常见的就是一个很大的误区，就是为了 VC 开发的，为了搞到钱啊。VC 喜欢什么？就是风险投资家们，他们喜欢什么？
我们就开发什么，他们喜欢什么话题我们说什么，这太常见了。再一个呢，就是说怎么说呢，ICO 什么的这个产品，大家会经常以前17年说 ICO 的时候，大家可以看到啊，大家也听不懂，不知道他们在说什么，但是呢，哎，好像很厉害，我们去投。实际上是他们是为了怎么说呢？你投的话，你就是VC，你就是投资家，你就是投他们的，他们就是为了你开发的。实际上，一个产品不是为了你开发的啊，不是为了投资人开发的，它也不是为了某个人的个人兴趣和爱好去开发，否则你长久不了啊。你必须为了用户需求，然后去开发，然后呢，你去能盈利、能赚钱的，这才是一个正常的一个商业项目。否则的话，我觉得不值一提啊，就说做 ICO 什么。最后做个广告啊，就是说我们现在因为经历整个这个软件开发这个过程了，然后这个如果大家有什么好的想法，如果你自己的软件或者说你从事的行业有这种可以用那种国际性的钱的这种需求啊，或者说呢你可以想用国际性的这种云服务啊，这种不可删改的这种云服务的话，有想用钱啊，国际性钱赚国际性钱的需求，或者是想有上这个区块链这个服务的话，都可以这个跟我们联系，然后我们可以提供这个整个这个技术支持啊。我大概就说这些啊，下面交给主持人啊，谢谢大家。对了，我最后要说一下啊，我们有个群，这个是我 NoSSV 的一个群，那个大家感兴趣的话可以截屏啊，然后扫码加入我们这个群。这个我现在残留下，然后现在把这个话题交给Lisa啊，现在停止共享了，大家快点截屏。好，谢谢李龙的精彩演讲。我看了一下，我们今天这个活动还吸引来了非常多的观众。因为我们也是第一次开设这种就是商业话题的研讨会，然后也特意跟我们的嘉宾说，可以聊一些他自己在开发过程当中的一些心得，以及既然作为一个资深的20多年的老程序员和连续创业者，为什么在今年选择自己的开发项目和自己的全新的项目建立在 BSV 上面？所以呢，我刚才看到很多观众是在我们的微信群里，包括在我们的 Zoom 平台上面有进行提问，我也收集了一些，然后我自己也整理了一些问题，然后我们接下来就以这种一问一答的形式，然后跟我们的嘉宾再深度的聊一下。首先你在前面谈到了，就是其实在 BSV 做这种区块链的一些产品和服务的时候，可以从现在传统的互联网的订阅模式向按需付费的这种模式转化。我听一些朋友说，他们也认识你很多年了。以前你可能在10多年前、20多年前，在互联网模式还没有爆发之前，可能还做过这种独立软件或者是其他模式。那你认为当时在那一个时代慢慢转化为互联网模式的那个时代，大概经历了什么样的一个转变和变化？有没有一些经验和路径，其实是我们可以参考着看现在如何从互联网模式转变为比特币模式的呢？我确实做这个，因为之前做的这个共享软件啊，我们在1999年的时候啊，其实开始做这种，因为从那时候开始有互联网，然后有下载软件。其实我当时做的一个第一个产品就是一个非常小的软件，然后一个 license 收$6，就有好多人买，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买了。其实我就是自己做着自己用的，然后其实对，当时也是一个，因为我也是大学刚毕业没多久啊，刚来日本没多久，然后做着玩的，但是确实是我也很兴奋。然后我当时有一个人的第一笔订单啊，然后我都打下来，然后存了好久，现在有点找不到了。然后后来有一张支票我还一直没去兑现，然后也是就是说留起来，我现在也稍微有点找不到了。但是这些可以看到啊，大家可以看到我刚才说的，第一就是说它是一个 license 啊，卖一份它就可以用久。
第二个呢，支付手段，呢就是它是支票，对吧？这是一个明显的一个不同啊，就是一个销售的模式，然后和这个怎么说呢？收费的模式就是赚钱啊，怎么那个钱怎么到你手里的，这是不同，对吧？这就是我们可以看到啊，互联网既然互联网上第一次有钱了，就是有 BSV 了啊，对吧？这个过程可能就是我们需要今年开始去参与啊。我也没有什么太好的建议，但是我想今天跟大家分享，就是一个非常好的机会啊，就是一个大家想赚钱的话，今年是一个元年啊 ，BSV 诞生了，BSV 正式诞生了，大家赶紧去赚钱啊，然后赶紧去赚这份钱啊，不要犹豫了啊。具体怎么赚，我也是刚刚开始摸索，然后大家感兴趣的话可以一起交流啊，对，咱们一起摸索啊，一起把这个地方赚到。下一个问题呢，其实是来自于我自己的，我也结合了一下那个林哲明提的一个问题，就是我印象中这个 Note SV 应该是在今年3月份左右上线的第一个版本，对，第一版。因为当时我特意还联系了你，然后呢研究了一下你们的新产品。我印象中当时你跟我介绍说，你就可以用它去很简单的记密码，或者记一些你认为非常重要、很怕丢掉的一些小的信息。所以呢，我就下载了使用了，然后我觉得非常好。当时，我印象中你还说了一句说，比如说你要是用 OnePassword， 你这个每个月都要付钱的，但是你如果用 Note SV 的话，你大概存个什么50万聪是吧？当时也不值钱，可能1-2块钱，对，可以用很久。对，你可以记非常非常多的密码，然后我现在也确实一直在用着。当然，这是从我用户的角度来看，我觉得这个产品真的很好，而且确实它解决了我生活中会遇到的一些问题。对我来说也算是半刚需类的产品。但是呢，林哲明刚才提出一个问题，他说，但是从企业的角度或者从开发公司的角度，因为你也说了嘛，开发产品是需要盈利的，所以这就相当于开发这一类产品，不管是 OnePassword 还是你的这个 Note SV，同样你们开发这个产品之后，人家是每个月从每个用户身上可能每个月都能挣个10-20块钱，对吧？但是你这边我可能存个1块钱，我能花很久，而且这钱还不全是被你给挣走的，对吧？很多都是矿工费。这我想回答一个可能是大家特别是咱们这个比特币协会就是说基本上不回答的问题，就是这个 BSV 应该值多少钱的问题。这个可能也是这个群里面来看的人大部分大家都关心的一个问题。其实我觉得呢，是 BSV 的现在是远远被低估了啊，非常被低估，所以大家会看到啊，这个50万聪也没多少钱啊，然后那个所以也挣不了多少钱嘛，对吧？实际上我认为它是远远被低估了。这样的话呢，就会有好多信息，有一些没有必要上链的信息呢，被大家提交上来啊，可能也是对资源的一个占用。其实是，比如说你2个赞也上链的话，其实我认为就远远没有必要啊，这个远远没有必要。如果是正常的，我觉得 BSV 应该值多少钱的事情，我也今天也不明确说了。我在3月份的时候和Lisa做了一个群的一个，我当时写了公众号，那里明着写了一下，我就认为 BSV 应该合理的一个价钱，在那个范围的话啊，大家可以去翻一下那个公众号啊，去看一下。我就认为在那个范围的话，然后就说企业和个人，再就是BSV 这个区块链上面的信息承载就会完全起来了啊。这可能就是一个也是很快，也可能是稍微时间长一点的一个过程。但是说这个怎么说呢？包括我们去做企业推广，我最近也是在做企业推广，我们现在有2个潜在客户啊，在做一个企业推广。我觉得，而且这种是一个全球性的一个企业，一旦用起来，我觉得这个现在这个 BSV 是远远被低估的。我具体就不说了啊，大家去找一下公众号看一下。行，所以你认为其实 Note SV 一开始3月份最初那版本，包括现在像我们其实是用户在用的这种记密码、记重要信息这个版本，也是为之后像一些企业去帮他们输出一些区块链解决方案做准备，对吗？
嗨，是不是就是听不到我说话了？现在可以了，现在刚不好意思啊，嗯。我刚才我这个没听见，你再说一遍好吗？没事儿，我就说，所以其实你嗯们年初开始开发了这个 Note SV 产品，我理解它是其实是一个个人用户产品，但是经过你们快速的迭代和一些深度的研发，你们现在也做好准备，向一些企业去输出这种区块链解决方案了，对吗？对，是的，是的，嗯，那你所以我刚才也最后一个说你们就是好的，嗯，对，因为刚才想和你大家一起，说你们其实现在有潜在的客户，在你去接触这些客户的时候，你发现就跟他们在沟通，或者是去了解他们的一些需求，或者是向他们推荐你们的服务的时候，会存在一些问题或者一些挑战吗？是有一个非常严重的挑战。嗯所以我可能在这个我们这个群里面也说过啊，就是我们和这边我们也交流过啊，就是说BSV 呢被污名化的特别严重。因为我的客户也会去上网络去检索一下啊，然后大家会看到负面信息太多啊。实际上呢，我们如果是非常冷静的，从技术角度和这个不去考虑别人怎么骂你的这种事情上面考虑的话，这个是 BSV 是完全的一个唯一的啊，可以说是唯一的一个企业级的区块链啊，可以企业级用的一个区块链。但是呢，我们在做我日语叫营业啊，就去做推广的时候，去跟那个企业客户聊的时候呢，他们也不可能完全听我的一方面的技术角度的话啊，他们也会去上谷歌一下啊，然后你会发现负面言论太多，这个事情是完全不好。我也希望这个我们特别现在这些观众啊，也怎么说呢，重视这个事情，就是说有一些人故意去对我们污名化，我们其实要做一些公共的关系的一种办法啊，去把这个我们这个技术角度也好啊，或者说正义感啊得有，就是说，否则其实对我们这种做企业推广，其实真是怎么说呢，挺难的啊，其实是挺难的，这还真不是从技术角度，不只是技术角度问题了，对吧？嗯但是这是一个需要一个慢慢认识的一个过程嘛。我觉得 Lisa 这边做的特别好的事情，就是说，我们之所以在这个我们比特币协会之所以从来不谈价格，为什么不这样谈，而且每次开会都只说技术呢？就是其实是我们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展示啊，就是我们技术强大，我们不想听你们那些污言秽语啊，这个确实是有道理的啊。但是我们这些粉丝们啊，如果看到了这样的话，也应该去勇敢的去反击啊，去消灭那帮对我们做污名化的这些人。这个我们这件事情，我们比特币协会可能是不适合出面啊，但是说我们这些粉丝其实是应该去做的。对，李龙说出了一些我不能够不能够说对对对对，出来的话。对，然后我觉得你面临的这个困境，其实可能很多创业者也会面临，包括我们就是我自己，还有包括我们比特币协会在世界各个国家去做一些企业和政府公关的时候，拓展的时候会面临到的一些问题。但是我觉得现在一定是比过去好了很多，因为如果现在你需要去看到一些更准确的信息，会像程序员或者开发者或者创新企业想去找到一些非常对他们真正的做项目、做事业有用的一些信息，现在网上还是可以找到。我们比特币协会也会通过各种渠道，然后把这些信息给传播出去。未来也会有更多的一些有价值的信息会沉淀在互联网上。当然，以后可能会靠比特币的这个网络，让更有价值的信息浮出来，把一些垃圾信息沉下去，对吧？这是我们共同的愿景。包括对于如何去处理这个BSV 的这种全球名声的问题，其实我自己个人是这么做的，因为我觉得为什么很多消息它会置顶？为什么很多消息除了一些人他会去就是花钱买广告位啊这样子，也是因为某些信息它靠这些标题去抢夺大家眼球，然后大家就感兴趣去点，甚至有一些明明是对我们对 BSV 并不是很友好的这些新闻，可是大家因为好奇都会去点击它，反而那些新闻它的点击量非常高，它就会浮现在这个
网络的上层，对吧？真正有价值的信息，大家觉得说，哎呀，这个我也知道了啊，今天李龙又过来演讲一次嘛 ，Note SV 又发布新版本，他们觉得说都不愿意花一点时间去看，其实点点滴滴当中，大家 BSV 支持者都可以对我们整个生态做一些贡献。我们先从大家就用更积极的态度去拥抱正确的、正面的信息开始。对，就是我还是建议大家做独立思考啊，就是从技术角度、经济学角度去思考，而不要去考虑这个人。就是我们传达一个信息呢，一段话，特别是我们中国人啊，传递一段信息里呢，其实是不分的啊。什么东西不分呢？就是不分什么是事实，什么是观点，什么是信仰，这是很关键的一个事情。就一段话里面，它有的东西是事实，讲事实，还有的人是讲话这人自己的观点。还有的人有的东西呢是这个人的信仰啊，所以我们要把其中的事实拿出来，然后自己去做独立思考，而不要受到这个讲话的人的这个影响。包括我和 Lisa 现在讲这个事情啊，大家也可以做独立的思考啊，做你们自己正确的认识。对，然后你在就是演讲的过程中，其实也谈到了一些 BSV 现在整个生态里面的这种开发人员和创新团队是越来越多的，然后也提及了一些竞争，也提及了一些在某一个领域吧，也开始涌现出非常多的直接竞品。对，没关系，我们其实挺欢迎的。对，所以我觉得我要是不欢迎呢，我就没有必要讲今天这个啊。其实有竞争更好，然后特别我把一些行业的秘密今天也说出来了，然后大家会启发你们的话，你们会做更好的软件出来啊。其实是挺好的一个事情。我看其实大家对 BSV 的这种内部的一些竞争啊，其实也是挺关注的。尤其我知道你们也在做 token 协议，对吧？然后我前几天了解了一下，现在全球 BSV 已经就是半成品或者基本上已经成熟的 token 协议已经超过了10个。大家都在起跑线上，或者是准备随时起来就开始跑了的状态。所以既然你们做了这么大的一个项目，可以简单介绍一下吗？你们现在在做的这个 token 的方案？我们这个 token 呢是在这个小辉的这个 Script 那个 UTP 的上面做的一个产品，然后现在是一个怎么说呢？我们本来是想上个月末能够推出来啊，实际上我们还做了一个钱包啊，然后用这个钱包去。现在好多 token 呢，实际上是处在一个理论阶段的挺多的啊，别看有10几20个都有啊，但是理论阶段的很多，真正呢能做产品的出产品的。就是没有，我们其实我在推特上就是说，推特上就是只发过一条，就是我们不说话，就做事。我想尽快的，至少这个月或者这年内吧，我希望能做出一个东西来，然后能尽快的给大家看。到时候我们再跟 Lisa 约啊，看看能不能再开一个会。这个没有问题，这个都是非常小的，就是其实也是我们非常希望能够支持更多的国内的一些独立开发者或者创业团队。我还想说一下这个 token 的过程中啊，我在这 token 也是老刘啊，还有那个小辉啊，我们这个讨论啊，我学到了好多东西啊，我对他们特别感谢啊。这个非常重要的一件事啊，这点先说一下。对，我每天看到你们就是一刷过去好多在讨论一些技术方案的时候，我都努力的告诉自己说，哎，我确实得学一些技术知识，我也很怕跟不上大家的这个进度。然后接下来呢，我就是最后再问一个问题吧。就是其实对你们公司来说，你们最希望在明年年初的时候能够到达一个什么样的商业进度？就是你们相对比较近期的一个愿景是什么呢？首先我们怎么说呢？其实我做 token 的一个目的呢，就是说也是商业性考虑的，就是说我们token 呢实际上是有各种各样的用途啊。现在大家常见的这种可交易的啊，大家说这个怎么说呢？ICO 之后的各种以太坊这种各种各样的币，其实不管他们后面做什么，实际上他们是在赚投资人的钱。我们想做的 token 不是这样的，我们想做的 token 实际上类似一个
怎么说呢 VIP 功能啊或者 license 啊这么一个定位啊，就是说比如说我们这个 Notepad 里面我想加入一些新的功能，这个功能可能是收费的啊。比如说我有一些特别的模板，我现在只有密码管理和这个简单的一个Note 啊，加密 Note 一个，比如说我里面想加一个新的功能，比如说我想那个可以传视频啊，或者说一个比如说可以登录特别的什么特别的卡啊，比如说可以做成收费模式。这种呢，我可能会发现一个 token 啊，就是说你只有买了这种 token 的话，你才能用我这个新的功能。这种 token 呢，你也可以转让，它也可以有效期啊，就像很多现在有的软件就是传统模式都有的一样啊。就是说咱们这个我刚才讲了几种收费模式嘛，其实大家这几种收费模式呢，并没有互相冲突啊，并不是说互相矛盾的啊，其实都可以用。我们想做 token， 其实我们也想在这个卖 token 上做一些盈利啊，所以也有这个想法。大家可以顺着我这个思路去想啊，就是说你会发现，除了交易 token 之外啊，我们还有更多样的用 token 的办法，对吧？所以说，怎么说？现在这个各种方案都出来啊，这个竞争我觉得特别好的一个事情啊，然后可以互相促进啊，然后大家从这个不谈钱是不对的啊，要从钱的角度，从商业角度去考虑，才能促进这个技术的发展。我就是想今天主题就是这个啊，就是说通过商业角度来看的 BSV， 然后呢才能促进技术的发展啊，不只是 BSV 的发展啊，而且是包括全体人类的一个重要性的一个发展。好，那我们今天的线上研讨会就到这里啦，非常感谢我们今天的嘉宾李龙，然后也希望 Note SV 还有你公司的业务能够蒸蒸日上，然后期待你带来一些新的好消息，我们尽快再跟我们的观众朋友们分享一下。好，谢谢大家啊，好，再见，谢谢，拜拜，拜拜。拜拜。